各位好，欢迎来到你的游戏频道。那今天跟各位带来久违的观众投稿系列，因为我们的勇士神选已经做完了嘛。那这一次开始呢，这个观众投稿系列，我想试试看把上方的资讯条给遮住。没错，就是我希望之后这个投稿的影片不要让各位容易猜出来到底是哪边会赢，所以呢，我们也不会特别说哪边是投稿方。啊，我也不见得起始位置就是看投稿方的，也有可能我起始位置就是看投稿方的，啊，都不一定。那我们来看看今天这局对战是什么呢？就是帝国对上古墓。啊，那我们来介绍一下双方对战阵容。由帝国开始好了。帝国的话呢，由左至右前排一线排开是长矛兵迟钝，然后配上支援法师，还有 Boris， 哇，又是 Boris 啊，这个卡尔克。卡尔真的最近有点常出哈 ，Boris 还是挺好用的。那后方还搭配了这一个光明魔城的精锐版本，这个是一个很长距离的加农炮哦。等一下你们就会看到狙杀单体单位的可怕，即便他打到步兵也是很痛了。那后方的话呢，还有半狮鹫两队，这里巨型加农炮长矛兵，然后外面的话竟然有两队猎人是哦先锋部署在这个位置哦，非常有意思。这个部署完全没有人保护他的话，不确定他还能不能活着，因为他背后有这个石斧鸟，所以那个帝国大部分差不多是这样。那来看一下古墓呢，古墓前排的话呢，左右两边是骷髅长矛兵，中间主要阵线以这个古墓守卫长戟版本为主，中间还混了一队长矛兵。英雄用的是死亡系的巫妖祭司，那这里好像唐炸的，所以他自己扣了血。然后这里石斧鸟两队在外面嘛，领主用的是古墓王，就叫古墓王 ，OK。然后骑乘这个斯芬克斯。后方的话呢，三队的骷髅战车非常好，然后再来就是尼赫卡拉骑手两队，再加上一队乌萨比特巨攻，双方阵容大致上就是这样子。那我们就直接来看这场比赛吧。比赛开始，帝国这边非常的有优势，他有这个光明魔神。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发中，哇，痛，哇痛，真的痛！这时候古墓一定要赶快推进，这没有得谈。那再不然就是乌沙比特巨攻可以考虑对付他啦，但是不见得比较划算，因为可能抓火炮也是不错的选择。外面的猎人就比较麻烦了，因为猎人这边是一个反大的一个伤害哦。再来第二发，我们来看一下，哎 ，miss 没中，哈哈。啊，这个命中率有时候一发跟一发之间运气不是很好的时候，还是有可能会落入这种情况的。好，在这里猎人面对的是尼尔卡拉骑手。对，尼尔卡拉就没有跟他打的意思。我看古墓王感觉没有要理这些猎人，这样好吗？不确定。好，我们来看继续的发展。帝国这里巨型加农炮也是针对对方古墓王在做设计。那古墓大家如果有玩的话，也会知道他的灵族是很容易被抓死的。不是他太哇，这个好像有两点伤害，是被加农炮再打到一发，这边已经快掉到半血了。啊，这不是他，因为古墓王的领主算是没有像吸血鬼那么猛啦，但是也不差，可是通常都会是比较好打的目标，那基本上对手都会抓你的领主，所以保护领主是古墓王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学问。这里的话光明魔城被石斧鸟给缠上了，这边应该暂时没办法输出伤害。骷髅战车这边已经要面对到前线了，这边光明魔城感觉突然射了一发出来，不知道是不是自动射击的关系。这里骷髅战车冲进来，直接一个正面的突穿，然后直接往后拉，没错，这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冲锋，不要再往后啊。这里突穿的话是可以直接往后拉的，它战车单位是完全不会被阻止的。这里的练骷髅放的还可以，主要还是古墓这边有反应过来，所以拉扯了一下部队，所以这边还是有闪掉的。后方两个猎人，哇！古墓王冲进来了，又光明魔城还是回头点对方的这个古墓王啊，很痛苦啊，很痛苦啊！古墓王这里还没办法继续作战，他还跑去打的话，这火球过来，哦。这个帝国完全是针对这个古墓王的
巨兽在做编组的，你看的剩113滴血的，我看应该凶多吉少了，好吧？那个洞摇下去之后死了，啊，死了。古墓王在3分20秒的时候死掉了他的领主的话，非常的不妙啊，非常的不妙啊。不过也不一定，我们来看一下帝国这里有没有办法扩大这个战果。哇哇哇，这个太夸张啦，直接死欸，有看到吗？那个血直接打空，哇，古墓王这一发是直接士气要崩溃，我觉得。我是说，那些古墓的士兵看到自己的领主跟英雄，直接被这光明魔城一发、两发这样收，实在是受不太了啊！这里骷髅战车冲进来打长矛兵，可是半狮鹫骑士怎么办呢？古墓要用什么东西打呢？有。乌沙比特的巨攻，可是我觉得猎人还是要去处理一下，这里终于要开始处理猎人了。他一开始是并没有要处理这些猎人，可能是看不起猎人吧，觉得猎人就是一个没有破甲的远程单位，可能不用特别的处理。这里直接迎面攻击应该还是蛮痛的，因为猎人还是算是比较炮灰级的单位，他的近战能力不怎么样，所以这里古墓王选择回头去抓猎人，血量扣得非常的快，猎人直接要解散了。这里的猎人骷髅放下去之后成效应该不是很好，因为后期战斗的时候大家的阵型是比较散的。乌沙比特巨攻这边在打这个光明魔城准备进行反击，这一发打到的是乌沙比特，但没有中，好像没有中，打到这里没有中。乌沙比特继续的反击，拿出他的巨型长弓，不断的做予以还击，不过准头也是很感人。哦，古墓王这里还不好说，这边招了一个召唤单位的乌沙比特，这里要追光明魔城，但光明魔城其实也快没弹药了。这里，但是就骑士长戟版本冲了过来，打乌沙比特会非常的有效哦。烈焰法师这边也投入了战斗，那光明魔城还剩下最后一发弹药。古墓王这里的话呢，基本上把帝国的比较清亮的前排，应该说前排好像都铲除了，好像都铲除了。因为我们发现加农炮的城主员一直在外面发呆，他没有回去捡他的炮，这个稍微小小的一个失误，不过在对战也是很正常的。对乌沙比特持续的奋战，毕竟是召唤单位，这边还是可以稍微撑了一下。Boris 进来应该可以带出一个范围的一个debuff 效果。对，哇，这里古墓要对付 Boris 的话要拿什么打呢？感觉很难啊，因为骷髅战车直接去顶个光明魔城也可以顶出血啊，不错。马可以咬人嘛，对，我之前有介绍过嘛，对不对？马是可以咬的。好，光明魔城这边撤退的 Boris 下来，战况感觉古墓王是否还有机会呢？步兵围着 Boris 打，那 Boris 的这个狮鹫兽还是英勇奋战，这里放烈焰骷髅烧到就不好喽。哇，很难躲啦，这个你最后部队聚在一起再打这个单体单位，你要拉开不是那么容易。这里唯一的可能性的机会就是 Boris 在这边跟古墓守卫作战，然后古墓守卫有办法戳出一些伤害，可是看起来不太行了，这个体力值太低了，打出来的伤害效益很差。那这里的话Boris 回身在追逐这些骷髅战车，最后古墓王在中间被包围了，外面还有一队可以操作的尼赫卡拉骑手，这里要抓这个长矛兵，不要让他回线。哇，保龄球直接顶起来，长矛兵应该没有问题，可以打退。重点是中间这场战斗谁输谁赢。
Boris 几乎没有在扣血，因为他本身是还会回血。你有发现，所以根本就没有在扣血。这里光明魔城应该是射完他最后一发弹药，没有，还有一发啊，两发弹药，所以还有一发。如果他们古墓王站在一起的话，这样一发灌过来，可能会真的死伤惨重，就完全不可能逆转。这边唯一的机会就是半施救骑士被打穿，然后光明魔城没有打到特别重要的目标。哇，是不是有射到自己？感觉半施救是有被打到。这边两边都开始闪白，但是古墓王闪白的意义不一样，是他会扣血的。好，古墓王正式宣告瓦解，恭喜帝国获得胜利。OK， 那这样比赛也是算接近了，算接近了。后期的部分，因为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古墓王这边被对方的光明魔城给针对了，其实还蛮伤的。然后瞬间就抓掉他的领主，那之后的战斗各位就看到了，他差不多这个情况。那放在野外的猎人，其实捉他做的战果是还好啦，也没有到说非常的多，所以看起来古墓王一开始没有去理他，或许也是一个正确的选择。那最后的话，主要是光明魔城抓掉这个古墓王领主之后，古墓王就不太好再往后面打了，那也就输掉这场比赛。OK， 那今天这场比赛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感谢各位收看。那从现在开始，我会尽量记得在上方去遮蔽这个战力条的部分啊，因为我不想让各位看这个节目的时候就说啊，封面一看就知道谁赢谁输了哈，不会，之后封面会跟胜利没有什么关系啊，有可能是胜利，有可能是失败，那各位就在期待之后的比赛喽。喜欢这影片的话，记得帮我点个喜欢及追踪我的频道，我们就期待下次更多的战锤对战系列。那我们就下次再见，拜拜。